花莲县议会今天上午县政总质询，议长赖进坤和部分议员特别搬来身穿黄袍的假人来讽刺县长傅昆萁根本是皇帝，也说在花莲要是得罪傅昆萁就会被恶斗，更指出县议会正在提的议长罢免案背后黑手就是傅昆萁。为了表达对花莲县长傅昆萁疑似操控县议员们罢免议长的不满，花莲县议会部分议员特别搬来一具身穿龙袍的假人，讽刺傅昆萁在花莲根本是土皇帝，不但只手遮天控制所有质询，而且不听话就会被清算调查。有些罢免的贵点啊，几乎用威胁、恐吓、利诱，整个过程就是这样，扭曲人性，不合他的人意，家族事业，警察局就到现场去站岗。一个议员的工作就这样了，那其他老百姓怎么办？议长赖进坤更是直指他会被县议会部分议员提罢免案，原因就是赖进坤有可能要参选县长，这似乎踩到傅昆萁的痛，因为会影响徐正卫女士的票源。罢免案事实上是副县长在后面主导，如果你今天做得好，您的夫人要出来选，公平竞争，什么用打压的方式、抹黑的方式？面对一连串炮火，县长傅昆萁只是笑笑，不愿多做回应。受到有些人的利益，他们有他们的想法，那我们也是好好的把自己该做的工作做好就好了。事实上，从傅昆萁上任县长以来，这六年花莲县议会很少见到这种对县长强烈不满的联合质询。这次府会之间的裂痕，后续如何值得关注。记者文家凯，花莲报道。